可美丽可爱，细心照料真真，写写算算，动动大脑，毛毛毛手毛脚，热热闹闹。 BQ BQ 他是外星小队长， BQ BQ 超能魔法真奇妙。欢迎来到麦杰克小镇，小伙伴们一起歌唱，拥抱快乐也有小烦恼，牵手微笑这才重要。欢迎小镇，小伙伴们给我力量，跟着 BQ 大胆问一问，奇妙故事正在发生，快快跟上跟上我们，耶！嘟嘟的超能力 ，BQ 你早点回来 ，BQ 等等我。嘟嘟，嘟嘟来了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也是来送 BQ 的吗？太好了。我终于赶上了，嘟嘟，你这大包小包的要去哪儿啊？对，BQ，听说你要去宇宙执行任务了，要去拯救世界了吗？低调，低调。带我去，带我去，我也想去拯救世界，拯救世界。BQ，带我去好不好？带你去啊？不行啊，嘟嘟，我是不会带你去的。你又不会超能光波，怎么拯救世界啊？我会，我会。你看，我会魔法泡泡，拯救宇宙，不能没有魔法泡泡呀！哎呀，嘟嘟，你的魔法泡泡是很好看。可是这也不能拯救世界啊。对呀，拯救世界只有 BQ 的超能光波才可以。什么？哈哈，好了，奥塔星镇是 BQ， 现在就要出发了。伙伴们，你们等着我胜利的好消息吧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带我走，带我走，我也要去。嘟嘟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第一时间完成任务，很快就会回来的。伙伴们，那我闪喽 ，BQ 哟，哈哈哈！麦卡杰卡传送，哈哈哈！啊，不要！再见，嘟嘟 ，BQ 走了，我们也快点回去吧。为什么我就不会超能光波？为什么我不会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哎呀，嘟嘟嘟嘟，我们快走吧！我还要去我的花园照顾爱丽丝，我的那些小调皮呢。你不是说要拯救世界吗？那就先从帮助朋友开始了。快来吧，麦卡杰卡传送！啦啦啦啦啦！亲爱的小花朵们，你们的哥哥回来喽！爱丽丝，你口渴了吗？我给你加点水吧。爱丽丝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可可，可可 ，BQ 为什么不带我去执行任务呢？嘟嘟也想拯救世界。嘟嘟，你别难过了，就算你去了，也帮不上大忙呀。我知道了，只有超能光波才能够帮得上忙。只有超能光波才能拯救世界。嘟嘟不要什么魔法泡泡了，嘟嘟要学习超能光波。如果我有了超能力，我就可以拯救世界了。如果我拥有超能力，大光波旋风无敌，哪怕它只有一点点，世界将停止毁灭。
然正义广播，魔王四散逃走，宇宙无敌嘟嘟拯救世界，看我蛋糕站起来吧，嘟嘟要出马啦，一起战斗，嘿哈，拯救大家！灿烂正义广播，魔王四散逃走，宇宙无敌嘟嘟拯救世界，看我蛋糕站起来吧，嘟嘟要出马啦，一起战斗，嘿哈，拯救大家！如果我拥有超能力，大肚皮冲造传奇，哪怕它只有一点点，笑声从哥哥，让我来帮你抱，让我来帮你叫这个。哎，这是谁？哎呀，嘟嘟，我都跟你说了好多次了，是安娜斯蒂芬，安娜斯蒂芬。对对对对，爱谁谁爱谁谁，我就来叫他好了。安娜斯蒂芬这个名字，我可是翻了很久的字典才找到的。哎呀，不管了不管了，就让我来帮你好了，看我的。嘟嘟好厉害呀、哇，嘟嘟加油，嘟嘟加油，可可别着急，看我的。可可，你看我的，这次我一定能够成功的，你相信我。超能广播，发射！发射！好多可可呀！好漂亮啊，真是太美了！嘟嘟不要姐姐抱抱，不要臭抱抱，嘟嘟要超能广播。看我的，这回我一定能够成功的。好，嘟嘟，那你就多弄一些泡泡出来吧。超无敌，我不放弃，生命能量被开启，一呼一吸一落一起，妖魔和鬼怪无处躲避。超无敌，我不放弃，练习又练习。鬼哭神奇，超无敌，我不放弃，天地能量化无极，拯救拯救星落尘起，宇宙只待我出击。超无敌，我不放弃，练习又练习不着急，一颦一笑不是游戏，世界若毁灭一声叹息。蓝色泡泡飘啊飘呀飞走啦，呼吸呼吸，长长又跳跳，不要着急。超无敌，我不放弃，天地能量化无极，哭哭笑笑，开开心心，心底的花儿天下无敌。呼呼哇哇，嘟嘟泡泡呀，哈哈，真是太美了！嘟嘟，好美呀！我们来开一个美丽的泡泡 party 吧。解放出超能力！可是嘟嘟，你的魔法泡泡可是这个世界上最快乐、最美丽的魔法。可是嘟嘟要拯救世界。
现了。麦杰克小镇需要嘟嘟，我们走。快点取灭火器，你又要丢大了没有？好好好，我找到了，我这就去啊。火焰大魔王嘟嘟来也。嘟嘟哥哥，嘟嘟哥哥，快来这边，快来这边，那边好热的。妈妈小心，刚才你身上差点被火烧着了。哎呀，这火势越来越大了，说了让你赶紧拨打119了。麦卡杰卡变，火太大了，怎么办？大家不要慌，嘟嘟来保护你们。哥哥小心，这边也着火了，我保护你。我们周围被火包围了，别跳，别跳，快来救救我们呐！可偏偏这个时候不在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这时候是嘟嘟要拯救世界了呀。嘟嘟，你的魔法泡泡根本就没有用啊。嘟嘟再也不能拯救世界了。你看，我烧不到，我燃不到啊！啊，原来嘟嘟的魔法泡泡可以隔离火。是吗？嘟嘟，再多些泡泡，再多些，再多一些。好的，好的。哟吼！哟吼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麦卡杰卡变。真的可以隔离火，哎，真是太好了！嘟嘟，你的泡泡太厉害了，再多来一些吧，越多越好。嘟嘟，大树上还有火，你快把它消灭呀！好，看我的！
世界之大就在脚下，梦想只是梦吗？有梦敢想就去追逐它。长大太漫长吗？每天我有新的变化，快乐过得太快，